这是一桶的量。夹馅儿。真的好吃。剩了几个这样的，我挑出来了。很大一个。太满足了。
无骨的，全部都是去骨的啊。咱家的鸡爪没有泡过药水，没有任何科技与狠活，孕妇、老人、孩子都能吃。中午1点直播啊，姐妹们。